每天早上，胡静都是家里最先起床的人。还没来得及洗漱，他就匆忙赶往自家经营的理发店了。此时街上的店铺大都还没有开门，但胡静却坚持成为皮村这条街上第一家营业的理发店。皮村位于北京东北五环和六环之间，这个城中村房租便宜，消费水平低，因此成为许多刚刚踏入北京的打工者首选的地方。2011年6月，胡静一家四口从老家安徽阜阳来到北京皮村，凭着理发的手艺，他们以家庭经营的方式开了这家理发店。我跟你这样说吧，大姐，他不好，一分钱都不要，该走走，就敢说这么多。你说哪一个花钱就跟他哪什么样了，要什么样就跟他什么样，看不出来这个样子不跟要钱。皮村真的我不适应，真的可以说我眼光高一点吧，我想上市里边，第一印象并不好。皮村与北京市中心直线距离只有20多公里，但狭窄的街道和低矮的房屋却远不如一个县城。不过令胡静感到意外的是，在不到5个月的时间里，他家的小店迅速成为皮村十几家理发店中生意最好的一个。彩色的，这个是80的，营养的是送你的，营养的不要，做营养油都不要。你不会收我200吧？哪呀？对。哎呦我天，这牌子你得对比。你都不收油了呗？就说是直接收多少钱呗？哦，你说是啊。光烫是218，零头只算200，知道吧？零头不跟要了，我说18块钱零头不跟要了，零头都算了。你可以问我们，也不是说贵呢，你问贵了，大姐，我不趁钱，我都是小狗，真的。我跟你说一句良心话，我来养人勤奋的。我们这里连保护都有保。走吧，好，慢点，大姐啊。从我开门，感觉。还别看皮村这个房间小，但生意好不就行了吗？能挣钱不就行了吗？在哪儿打工都是挣钱，在老家也是挣钱，在外边是挣钱，还都一样。但是我开，从第一个月开店吧，真的我没想生意那么红火。虽然生意日渐红火，胡静却一刻也不敢休息，因为在他心中，有一个清晰的梦想。我的愿望还想上二环发展这个前途，
想开个大店，我想投资个几十万，真的有这个愿望。搬迁了，现在不想有二十块，我不拘了吗？我要拘。你这不是像猪肝一样的吗？你说你这是什么生意？你说你自己说一下看看。哎，你看我居民包车钱，你看别人请不着我，我请不死。你居民包车钱？老板娘这怎么了？有他居民多白，主要有人白人花居下油，居下油好的，经常欧莱雅的。他又没染染了没有啊？居过了。染发跟追油不一样，知道吗？追下油跟染一下，别的还有染，还烫着才80块钱。哎呦，他讲营养，人家追油得营养，欧莱雅的上面。我跟你讲，你别，我买一瓶都不要80块钱。你这样，欧莱雅买一瓶都不要80块钱。哎，这样子的，要不我报警？别打，报警。不是说行了，便宜点。我上50块钱得了，我给你算就行了。不贵，你放5块钱，你追一下油，你一直跟他说，如果你说100。这个人真是没意思，这点别拍了，这点去，烦死了！我从来没给人家说理个话，抬个杠。我有时候我感觉吧，我这个人也就财心重，但是我说都实话，真的，我特别财心重。我挣钱起来啊，我跟你说，真的不要命。我挣钱起来就是饭不吃，我就心里高兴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一辈子跟钱肯定有缘分嘛，不知道怎么弄了，真的。我说不怕你笑话，我就说实话。这几天，胡静的老公张世玉很少在店里帮忙，通常在吃晚饭时才会出现在店里。胡静心里很清楚，老公的老毛病又犯了。请问别那个啥，别天天打牌，天天不进家。俺这个家不能光让我一个人撑着，一直都想玩，玩不是这个年龄，我跟你说。你去挣了吗？你挣啥呀？天天玩牌，你挣了吗？玩牌这两天在家的吗？哎呀，你家的吗？天天玩牌。以前不是在那干活吗？什么时候都能玩牌，我不知道。晃了一辈子，我图啥呢？再晃，晃再狠，也就是我挣的钱，也就是为了小孩，对吧？小孩很大时候他幸福一点，我感觉吧，都这回事。与胡静一心想把理发店开到二环去的想法不同，张世玉却觉得，眼前这个与老家有很多相似之处的皮村，却给自己带来了更多的快乐。在这个。三环里边二环了，里边我天天看不到土啊，连天地都看不到，我感觉那挺闷人的，不好玩。没有在这个皮球，我感觉这地方看着怪好玩了。如今理发店的生意稳定了下来，张世玉觉得打牌放松一下是理所应当的。感觉不能，我就感觉打牌儿，这心里开心，我感觉打麻将、玩牌，他入点吧，入个一百两百，我感觉今天入来，那明天还有赢了。胡静在店里等待一单给新娘盘头和化妆的生意，对方说好晚上来，但眼看关门的时间临近了，客人还没有出现。我感觉有了人
人哈、啊、说话感觉也不怎么守信任那种感觉，说什么时候开了呢？对呀、啊，要叫养钱。我们也没养，我说人才死在那，没叫人家养，没留。平日理一次发才5元钱，可给新娘盘头加上化妆，起码要上百元。对于理发店来说，这显然是笔大生意。更为重要的是，胡静觉得，也许他可以借此打开在皮村的婚庆化妆市场。挣钱不说，做人得守信任，别老胡说。你这人都太软弱了，说每一句话咋弄咋弄。我怕他花着不可能不给我钱呀，是吧？说哪我也就。几经等待，客人还是没来。这时儿子忽然想起，在卖衣服的店铺里似乎见过那位客人。胡静决定出门碰碰运气。每个顾客到我店里走一个人，我心里都不舒服，你相信吗？肯定说你不，哪怕是大人小孩，我累死我不想累着呢。我这个人干什么活就这么有信心。在皮村街角的小服装店里，胡静顺利地找到了那位客人。你们那现在能走得了吗？现在不得了，这一份才忙完。是啊。啊，我就是说现在你们该忙，我说等一会都忙差不多了。忙忙差不多了。是吧？哦，看到吓我一跳，放里边。不是，就是。原来只是一场误会。胡静母女为服装店老板第二天出嫁的女儿化起妆来。你看做的，全部是牌子的，不是牌子我根本都不。我天天把人家小孩当成自己小孩一样，我从来没有说，跟别人无论做头发无论干什么，没有说把别人看成累的那种。这样想一看，多有层次感觉。你要是全齐都不好，这样全齐都不好看。单个做就这样。中间我跟你说怎么弄，脱衣服我跟你说，刚才我跟他说了，脱衣服怎么脱。经过一个多小时，新娘的妆算化完了。此时胡静心里。却多少有些忐忑。少拿一点，咱都反正都是老乡，就是做美容就那种，上我那店里面有，以后你过一看都知道。这是属于是，骨胶，骨胶原银肌紧致。哦，骨胶原银肌紧，这做这个美容都是100多的，我就给少拿一点，咱都给人家补给人家一样就行。就是连做美容、化妆，反正盘子花子什么都讲一块，拿300块钱算了，给你做最好的反正。啊，反正这都喜事，我绝对不会说给人家样。这个要不然过两周看我那价格表，到时候拍一下。哎呦，老钱了大姐。哎呦，行，你怎么说这会办？好，行，我拿着吧，大姐。好。没有，不用走了，大姐。好，慢点啊。好，再见啊。行。这一天。胡静家出了件大事儿，他在皮村租的房子被盗了，家里丢失了1000多元。报警后一天过去了，可还是没有什么消息。房东对这件事儿却有不同的看法。就撂这么高的情况下，你看他这别人没钻呢，怎么钻呢？是吧？哎，跳下来拱坏了，把车拱坏了，车全撕了，咱们人能进去？就这种情况，能不能进去？现在我也怀疑这事儿。他趴着进去，也得是拱起来。对呀、啊，你看我这个，我这厚度，就够他的厚度了。甭说我怎么进去呢，是吧？就是您这就这高度，是吧？怎么进去？刚去东华买2个探头，我要把这什么，全都罩上，连连门口带什么的。房东的话让胡静心里打起了鼓，她开始怀疑起自己的老公来。我说老公，这个钱要说你打牌输了，这个钱我不追究下去。你不是开玩笑吗？我的乖，我啥时候动过你的钱去打个麻将？你开国际玩笑。人没进来之前，
你要是拦了，我也不追究了，我也不气了。你赌博输了，我也不说了，重新做人是吧？还是这样说。我一那个都一两俺没在家干，我一天天不天天在家里干啊。你一两个去啥时钱一家子钱钱你也往上考呢？我一样给那玩我记住了吗？你这说的人家都是开玩笑，你说的人家都是不可相信的话。我说人家没进来之前，我不说人。啥事你没进来之前？没进来之前。胡静哭得厉害了起来，所以人说他打牌呢，打牌欠人家账，给桌上人借了钱，不给钱不行，钱把这钱全部拿走给人家赌牌的。刚才我问他了，你大哥回来我问他了，我说棋牌室的人跟我说你打牌输了，他也不承认，我要不承认了，我说咱去问问他，他不去了。哎呀，我猜的判断能力强吗？我今天在屋里，我门插着话，我到时候要勒死我自己，我上吊都没地方上了。我真的活不下去了。第二天，正当胡静伤心欲绝时，意外发生了。他的儿子因为胆结石突然住进了医院，父亲张世玉只能陪在儿子身边。不忍心让理发店关门停业的胡静，只好守在店里。两个孩子可以说是我的骄傲。最后一想哈，孩子怎么办？我死了，孩子怎么办？一家人开开心心、欢欢乐乐，比什么都好。几天后，儿子张浩身体逐渐好了起来，回到了理发店。老公张世玉却离开了理发店。这是一家人来到北京后的第一次分离。为了躲开还在气头上的胡静，老公张世玉跟朋友来到南城的一处工地打工，一天也有100多块钱的收入，而他的工作就是擦门板。虽然工作不累，收入也还可以，但离开了皮村的张世玉却怎么样。回来干嘛呀？回来，别回来了。这天午后，张世玉突然出现在理发店里。因为店里没有供暖设备，
张诗雨从工地带来了材料、工具，为理发店装上了炉子和通风的管道。张诗雨忙活了整整一个下午。傍晚，虽然火炉还没有烧旺，发店的生意格外的好。作为老板的胡静决定给家里的人发红包。别笑啊，我给你发。哎呀，我说啊，叫名字啊。张志林来领钱。真应该说得了啊，你的薪水啊。怎么了？厉害了。哎，少一点。哎呦，你怎么了？张英，谁都不用管。今天我也不放你，还不尊重别人。我哪不尊重你了？非常尊重你，俺妈谢谢你。哇，那多少呗？你运气真好。一千，挣了一千，每人都一样。感觉一家人在一块儿开开心心是最重要的，钱还对我来说不是第一位，不是排第一，知道吧？这天关门以后，一家人决定要吃顿火锅，这是他们一家人来北京后第一次进饭店吃饭。买啥擦脸？哎呦，还玉兰油嘞！买一盒玉兰油，谢谢啊！哎呦，我刚才看见俺爸桌面有个什么东西，我就想着，俺爸不让我看，俺爸还笑，我以为俺爸笑话呢。啊，值钱不值钱？人家有这份心意，是吧？我心里里，是不是？基于不管怎么说，反正夫妻这么多年了哈，比方说风风雨雨的，是不是？先生。怎么说呢？反正。第二天，胡静一家踏上了回老家的火车。春节过后，他们一家人还会重返皮村。明年我想上市里边大地方想开个大店，我想投资个几十万，真的有这个愿望，开大一点的店。曾经的懵懂少年，怀揣着春晚成名的梦想，说相声是不是能够改变我这个人生现在的这种情况？为打工者演出，让他重新体味人生价值。我追求这东西是不是对的？是不是有必要的？一场打工春晚，坚定了他为劳动者服务的漫长之路。